bounds. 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好啊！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Jim。那么呢，刚刚去这个 ABS 拿我的排气管啊，新的排气管，然后那边出了一点点状况，可是安排一下是可以做到的啊。然后终于拿到了我的排气管啊，现在呢我就要去 STY 新东阳那边看看，叫他帮我装一下。然后我今天拍摄也没有准备什么草稿啊，什么词啊，什么一大堆的我都没有准备的，就是顺其自然就好。因为我听到我的东西到了，我就赶快过来拿咯，就不要等那么多了。所以有什么不啱的地方、不对的地方，多多包涵了大家。OK， 废话不要多说，我们直接去那边了。OK，Let's go。OK， 那么啦，现在已经到了 STY， 现在我们去找他的老板，看下老板在哪里。找到老板了。老板，看一下这个 exhaust 要怎么装。好，我帮你装。会多车吗？还可以啦，还可以啊。做得到了哈。可以，你等一下。OK， 啱。你看一下子就 set 了，所以等一下车进到里面，拍做的过程我再拍给你们看啦。好，暂时就这样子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现在我们要开箱这一个排气管，看一下这个排气管怎么样了。这种基本上是 plug and play 的，就是拆装很容易的。但是我又没有这些欧七巴拉东西，所以要靠这个老板帮忙。开箱排气管。泰国进口了，很心急，不知道会是怎么样的结果，声音会是怎么样的，会很凶吗？大家看完这个影片吧，到时候就会知道这个声音会是怎么样的，然后我再试给大家看，会不会好，我再 comment 一下咯，这样子咯 ，OK，good 啊，大家，然后忘记告诉大家，就是这个是D-Max Blue Power 1.9 的liter 的1090cc 的 D-Max， 所以它的 exhaust 会跟上一代的2.5 liter 的车会比较不一样，OK， 所以拍给大家看原装的排气管大家看到吗？原装排气管就是这样子的了。然后就到上面去啦，直接锁在上面了OK， 里面会是长得怎么样呢？几寸？3寸是吧？2寸半。2寸半会够吗？够了。够了吧？够用了。够用了吧？够。OK， 先试试看。有人用3寸的吗？有啊。会有什么差别？如果是你不少就3寸。如果是原装不没有改就不用了，用2寸半就可以了。OK， 原装几寸呢？原装这个是2寸2。2寸2，对，这样0.3寸罢了。所以等一下大家看我开给大家看那个效果。OK， 原装就没有什么声音哦，一点点罢了哦，这样子咯。
你们一定会很好奇，为什么我会买这样子的 exhaust， 而不是直接叫他们 custom 一整条给我。第一，我是为了省时间嘛，直接安装这种已经做好了，就不需要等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一款就是用那个弹簧来勾它的接口那边啊，接口。所以基本上比较难的地方就是锁爱开跟锁而已，在 engine 的那一个部分。等一下我拍给你们看。OK， 好，原装的拆下来了，现在就装着我的新的排气管，哈哈。所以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很期待的感觉？哇哇哇！新的排气管，声音估计是蛮烈一下，所以还是那么一句，敬请期待嘛，大家 OK， 哈哈。OK， 终于弄好了啊！这个死鬼啊，也要帮我踩啊！他是放毒王来的，我跟你讲，毒王来的啊！来啊，试一下声音啊，听到吗，各位？就是这样子而已咯，它基本上就是这样，国香这样子哦啊，可以了哈。管的而已啊，没有黑烟，没有黑烟，大家不要紧张，没有黑烟。我是很环保的人，所以不太需要黑烟啦，对吧？但是你们会相信吗？会相信吗？会相信的啦，我相信。OK， 好了，这样我们这支影片就到此为止了，非常简单的啊。来 ，Kelvin， 跟大家 say hi 一下。OK， 哇，又再这样多 lift 了，老板就是老板啊，生意好就是不一样。OK， 好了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